這個變態氣候拒絕永久，懂事無常還是未看夠，還未看透。當室溫開始低，可動到瞓低，隨時我左個好兄弟，逼佢去霸位。那個店鋪通宵開啟，夜亦未關閉，即使宵夜比較貴，我哋要傾偈，要食冇問題，食藥無限好。再錄一根新鮮嘅羊腩，帶來更野味口感，食羊無限好，卻是有排滿。高溫的快感，剎那水滾，不必怕腎虧很薄。吔了便上癮，好餐廳多的是，食樣並嘗試，嫌衛生肚痛的卻要揾。